大家注意看，把糯米粉倒入滚烫的开水中，用筷子拌一拌，再简单一做，出锅瞬间就变成了火锅店的一道招牌菜。一份就卖58，自己在家做，成本只要3块钱就可以搞定。很多人都没有吃过，我也是头一次做，真的太香了。学会之后，保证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你可以先点个赞，收藏好，以免想吃不会做的时候找不到我。首先，我们在锅中倒入1碗清水，大概350毫升，20克白砂糖，用勺子把白糖搅拌均匀。水烧开之后，再往里面倒入450克的糯米粉，用筷子快速的给它搅拌均匀，把糯米粉给它烫一烫，这样吃起来的口感会更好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把它取出来，揉面垫上撒一些干糯米粉防粘，把面团多揉一会，揉好之后直接搓成长条，分成大小均等的小剂子，每个小剂子大概30克左右。再将每个小剂子揉成小圆球，放一边备用。空碗中放入1勺红糖，加一点面粉，再来1勺白芝麻，用勺子给它搅拌均匀，红糖馅料就调好了。这时候取一个小面剂，中间用大拇指给它按压成一个小窝，放上红糖馅，收口处给它捏紧实，再给它搓成一个长条，全部都按照这个方法依次做完。下面准备一个盘子，里面倒入一些黄色的面包糠，揉好的小面剂先沾上一层清水，再裹上一层面包糠，用手给它捏一捏，让它粘得更加的牢固。全部都照这个方法做完。锅中倒入多一点的食用油，油温大概5成热的时候，把生胚一个一个的放入油锅中炸。亲爱的家人们，视频都看到这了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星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于一个农村出来教做菜的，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。这个视频恳求大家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家里还有3个女儿在上幼儿园，压力实在太大了，拜托大家啦。刚放进去之后，咱们先不要翻动它，让它有一个定型的过程，这样外壳才不容易塌陷。飘起来之后，咱们用筷子不停地翻动，让它受热均匀，炸到表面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一份非常好吃的红糖糍粑就做好了，外壳焦香酥脆，内里软糯香甜，咬上一口糯叽叽的，里面都可以吃到流心的红糖，别提有多好吃了，真的比外面卖的还要好吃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，在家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收藏、留言哦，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